都有很多人到了。嗯？很多人到什么名字嘛？名字都不一样。叫什么名字？没注意看。那叫什么名字？看看。我。那个要一搜一个搜到那个修脚。我们来等会儿看。那叫什么？哎，杨国元。有藤还是干嘛？哎，藤肠肉这些我都包着了，别起来你把塞里面哈给你垫上。藤。我们这也是，俺家都是最后都塞棉花垫的。是吧？嗯。我一咬牙一跺脚，上去我给它翘起来。不疼啊？还可以，你还怪我酒喝多了。嗯，不是。不是。我没脚疼。放松一点啊。很好。哎，我这跟你差不多，我这也是这样长的，成七字形长的。这不离家。哪个就这个肉，是熟的，你挖的那个。哎，对。是的。你看这肉大不这个？这里多疼啊，这肉里头。就这个挺大的。对。这要有水，弄这水干性泡才好一些。嗯，等一下嘛，啊。等一下不一定能泡透。你那得大老汤，泡透了好弄。你这脚也不受伤的，你做什么事情都不受伤。你走路时候就你捏手捏脚，对，有时候对不对？老背搁了。你说你那走路翻不开脚步，哼。还有一个，你脚要干净了，你穿皮鞋子上，硬硬坦坦的到任何地方，你都觉得你浑身干净利索。如果脚上一脏了，你觉出来了，你穿再好的衣服到任何地方你都觉脏，再好看的衣服都脏。关键是脚。看人身看脚哈。对，关键是脚。说这甲状腺治不能出根噻。这个。也可以呀，要贴东西，要矫正，能出根的。你做没？做过了？还没来，我不才来嘛。才来，做吧，想办法。还没弄水泡。还没弄水，怎么修？就是。还是主要你还是喝酒的。主要你还是喝酒的。喝酒的。人家才来，你说人酒过了。我看那是路上下来的。楼上没有，楼上吃饭呢，我们吃饭呢。我看那是路上下来的，我都做了。做点馍。看过瘾。这个调的这个盖。怎么抖音刷到过啊？对，抖音刷到的。我上海人，从来没享受过这待遇，我哪点脚都疼，受死，怪他连考不上来，弄不上来，是吧？哎呀！你这平衡啊，什么都修。什么？这里疼哈。对。这样疼不疼？哎，对，就那儿疼。这边疼吧，好一点。这个指甲还挺硬的。对呀，你看这为什么硬？你看它更多硬。我看这个车好像昨天在骑，是不是？没有。没有啊。你这个疼的，让你疼的不是指甲，
是这个老皮， 15块。对，就这个，这个硬，这个很硬哦，像指甲似的这个东西。对呀、哎，这还有一块。花儿，你去吃饭呀？去吧。这边有块指甲，这边不怎么疼。这边不怎么疼啊。嗯。这边还好。修的时候痛不痛啊？不痛啊。不痛啊？哦，那可以。我等你过来。好的，大概20分钟左右吧，可以。好的。估计这个脚3个月没修吧？有没有？有，正好3个月。不然长不了这么长的。不疼吧？不疼。边上是不是有了？有。刚刚那就边上了。但是还有里面。就是的，有点疼，有一点点疼。里面全是磨的老皮。你笑吗？笑什么？不准笑。那老皮。有一点点疼了。挑着老皮啊。这还没剪是吧？什么没剪？哎，你脚不要往前面缩。哦。对，好，就这样。哎，对，就这样哈，不要动了哈。刚刚有点紧啊。哎呀，没有事。刚才那小孩那个脚才老虎啊。
你两个脚趾头都这样吗？嗯都没剪啊？嗯，哦，那可以，以后就这样哈，就这样长的我们才会修，知道吧？我不敢剪，一剪就疼。修一次脚能管3个月哈。什么？那你家第3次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啊，那也能管3个月。我看到朋友圈你回来了，但是我又在石家庄。小孩在那边上学，几年级了？大的2年级，这小的大的。哦。里边还有东西是吧？有啊，这里有一点点老皮，这就好了，没有了。你看，一心都3年了。哎，别说这个了，疼不疼？呀，花儿回来了。对呀、老马回来了。这个是什么员工嘛？啊，你朋友嘛？嗯，我对象。就是我估计是的。嘿，也是巧了哈，你也在那个国人哈。那我在这边万一出个险是你们处理还是谁处理啊？他那也问题，他那边可以委托我们这边。哦。他只要钱是从他们公司出的，我们可以委托帮你们处理。哦。你要报警啊！你报过警之后他。报警啊！通过我们这边，你要报险啊。哦。你不要打956-030嘛，如果出险了，打全国的统一电话。哦。然后还会根据我们是靠我们这里的，就指定我们这边来替你进行勘察理赔啊。哦。但这个钱不是我们出的，是重庆的公司出，算重庆的。哦，处理问题是吧？对。原来如此。靠近原则，在哪边在哪边，你不能让重庆人跑了是吧？就是呢，我也在想这个问题呢。然后我们这边就会跟你这边回货的，你这个大概需要多少钱，给你定多少标准。嗯。如果出现人伤事故了，有可能他们会过来一趟。什么事故啊？人伤大的伤，哦、人伤亡事故了，他们那边可能会派人过来。哦。有可能。原来如此。有可能，如果他相应的就是我们自己直接给你出了。我听说这里面门门道道还挺多的哈。什么？这个。什么意思？保险。你说别懂你什么意思？这里面套路深嘛。现在车也没有什么套路，什么套路？你想买你马上买，交价钱，当着船北京给你出了。不买怎么行啊？是不是？有人到这想买交价钱，我们北京给你出，知不知道？
哦，就卖那个交强线哈，卖了那个就能上路人家有的了。不给你出，有很多不让你出，比如叫你车子开上门。我点的棉花不是。嗯，好的。指甲还疼不疼？不疼。不疼了吧？就那点点是的。就刚才那一块指甲。这次让它疼有3天。那就来的时候不疼了。你在家去不是我走的嘛那几个。晚上你就跟你姐夫走的。说到你呢。哦，你还看到了。第二天发个，我那时他在这里的，哎，我说我也不会弄，他们都走了。哎，我说下把在那就他走的，晚上走的。然后第二天看你姐夫发一个在那个朋友圈里面。有事来南京了，站关也6、7天，对。我估计差不多的早晨我发个信息给他，我说今天开业了吗？说回来了，开业了。按照估计。这个位置有一点点指甲太长，运动量大造成的。就一点点，后面的还好。不疼吧？这个缝就露出来了。扎在这里的。这边疼不疼？还好是吧？这边没什么事，就一点点，很轻微的一点点。好了，就这一点点。
那指甲挺长啊。哦，这指甲在这儿呢。疼不疼？不疼吧？好了。掉了。那指甲修出来还挺大的，你这个。这边没什么事哈。自己按照客厅这个弄破。这边吗？这边还挺好的。哇，疼死了，自己不玩受不了。这个位置好像有块断指甲。对。我拨到了，等视频拍完再给你修出来哈。哦，这边指甲要大一点。
疼不疼？没感觉哈。有点疼。哎，这里面有老皮要弄掉。疼啊？有点。嗯。好了，这没什么指甲嘛。没有什么指甲。好了，轻的一点点。看到没有？就这个。你不要动，你不要动。好，坐好。这没有了，干净的很啊。脚放松，哎，对，有点紧张。我感觉到了，有点紧张。我甚至害怕你再倒一滑。那不可能哦。
不用紧张，修好了哈，没有事。这就要出门了吗？哪个？对呀。我啊，啊。看累不累，累的话就休息的早。我还没吃饭呢。哦。太忙了一天。一个人就忙，两个人又嫌哈。2个人也忙，根本忙不过来。他有时候来就来一群，有时候做人就奇怪哈。对。干半天都没有人要来一起来。对。他有时候专门卡着我们吃饭的时候就来了，真的，真的，这个点就是。这个嵌甲不严重，就一点点。乱发，不是发这个就发那个。这个缝里面扎的还有点深，这就好了，没有事了。有块老皮。不舒服是不是？